记忆中，总有那么一张桌子，我们最爱在它周围消磨时光。那些简单而平凡的日常，现在想起来依然温暖。时间在走，我们也在变。小时候觉得时间好慢，长大后却希望每次相聚都不要散场。我们在生活里各自努力，有些人越走越远，有些人不常见面，但每一次只要我们再次围在桌边，就会发现有些情感一直没有变。